小贝出场，无人能挡。上帝小课堂开始啦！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立刻评论告诉我。小贝光荣榜发布啦，看看榜上有你的名字吗？在一个漆黑寂静的夜晚，小菜鸟躺在床上睡着觉呢，可是突然肚子非常的疼啊！哦，小菜鸟啊，小菜鸟，原来你白天冰棒吃太多了吧？这下肚子都吃坏了。小伙伴们，这点你们可千万别学小菜鸟啊！吃这些冰棒能瘾，一定不能吃太多，否则就会像他一样大半夜子拉肚了哟。哎，可是啊，小菜鸟去上厕所之后，远处的小山坡上居然出现了一个可疑的小僵尸。哎，而且这家伙居然穿着和小菜鸟一样的衣服，哎，他是想要干什么呢？这家伙的行动轨迹也不太像普通的小僵尸啊，他一定想要捣什么鬼了。哇塞，他好像趁着小菜鸟上厕所的间隙跑到了菜鸟家里，而且设下了一个什么机关，我听到了咚的一声。小菜鸟这下可完蛋了，大半夜出个门还要被僵尸捉弄一下。哎，小菜鸟这时候上厕所回来了，他还不知道呢，自己的家里面刚才进了一只僵尸哦。他真是傻傻的想着回去赶紧接着闷头大睡呢。哇塞，果然啊，这个僵尸触发了一个小机关，小菜鸟一进去之后，他的房子就着火并且爆炸了。哇塞，这个小菜鸟的房子立马被炸出了一个超级大的坑，而且啊，地底下好像是有一个秘密通道哎。小菜鸟一直来到了这个地底下最深处，发现果然啊，这里面居然有一个幽深的隧道，看起来好像有点恐怖啊。哎，但是小菜鸟大半夜睡醒了，发现肚子有点饿，哎，没准啊这里头有些好吃的呢。小菜鸟就忍不住了，想要进去看一看。哎，可是他回头好像听见有什么动静哎，啊，我的天，果然啊，好像有个小僵尸。哇塞，你是谁啊？你不要过来啊！完了，小菜鸟这下不知道遭遇了什么呀。在另一边啊，我们的高手这时候也正在家里面睡大觉呢。他不知道小菜鸟已经在野外被小僵尸给抓起来喽。可是小高手半夜啊也被吵醒了，他发现村子里面怎么这么多的噪音，好像有人在鬼鬼祟祟的到处走动。高手这时候打算出门观察一下，看看到底是什么人在村子里面鬼鬼祟祟呢。哎，他先四处张望了一下，发现并没有人，可是前方的地上居然有一个 TNT 炸弹。哇，这可大事不妙了，怎么会有人在村子里面放 TNT 呢？这个是个很危险的信号啊！而且这边还有一个小指示牌指着往前的方向。于是高手啊继续前进，发现又有一个 TNT， 高手这下有点生气了啊，把这些 TNT 全部都给没收了。而且在山顶上，高手突然发现，哇塞，底下有一个很神秘的小山洞哎！哇塞，这个山洞其实不就是刚才小菜鸟被抓走的地方吗？高手，你这次可要小心啊！你已经来到了小僵尸的地盘喽！哇，不过高手比较勇敢啊，胆子一向都很大。他走到山洞里面，发现其实什么东西都没有，是一个死胡同嘛。于是他就出门了。哇塞，可是他出门之后，发现了一个穿着盔甲的僵尸，而且高手怎么一瞬间回到了自己的家里？哇塞，而且家里面还多了一个很诡异的苦力怕，从来都没见过这种苦力怕呀！这下完了，连高手的钻石豪宅都被炸掉了。我们的天神上帝在大早上啊，被他的闹铃给吵醒了，这一觉都快睡到9点钟了。上帝听说啊，昨天夜里我的世界大陆发生了好多诡异的事情，小菜鸟和高手两个人的房子都被僵尸给炸掉了。上帝啊，决定要出马，安慰一下这两个小家伙，你们真是太可怜了，不像我天天睡在天上，根本没有人能打扰到我。上帝看着这个满目疮痍的大陆，哎，真的是不得不出手了。上帝啊，于是飞了下去，分别来到了菜鸟和小高手的家里，打算啊要帮他们修复他们的房子。上帝首先帮高手的钻石小屋给修复完成了，上帝这个建造速度也太惊人了吧！接着上帝又飞到了小菜鸟的家里，菜鸟这的工作量可能要大一点啊，因为菜鸟家地下被炸出的这个坑实在是太大了。小贝我也很好奇啊，上帝要如何修复呢？咦，上帝啊居然偷懒了，直接用泥巴把这个坑给填上了。可是这样其实并不好呀，因为底下都是中空的。小菜鸟这么傻，万一哪天一不小心把地板给挖坏了，那他岂不是要直接掉了下去吗？不过上帝的修复水平还是蛮不错的，修得非常的平整。
接着上帝就用黄色的羊毛给小菜鸟打造了一个跟他之前的那个房子很类似的一个羊毛的小家，看起来就很温暖。菜鸟和高手两个人这下应该会很开心了吧？好了，本期视频啊，我觉得上帝的表现可以给他打到99分，因为他帮助了菜鸟和高手两个小伙伴，表现非常的棒哦。小伙伴们，你们觉得本期上帝的表现是不是很棒呢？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哟。